我叫阿伊穆拉提·道列提别克，是乌伦古湖国家湿地公园的一名观护员。每天巡逻就是接近湿地，检测鸟类。乌伦古湖区主要巡逻的目的就是乱采乱挖的、乱捕乱猎的那些，所以不定期的、不定点的巡逻。冬季巡逻的时候，整个乌伦古湖结冰了，我们在冰面上巡逻，因为我们这儿冬天也有那个留鸟、那种猛禽之类的。成鸟会密切关注还无法飞行的幼鸟，如果我靠近，它们可能会因为感到危险而离开，我们不应该打扰它们。我刚开始工作的时候，乌伦古湖是牛羊战场的营水地，在各级政府管理支持下，现在的乌伦古湖变成了候鸟栖息地和中转站。在做好本职工作外，我会继续学习鸟类知识，为保护它们做出贡献。